要拿东西换鱼吗？换啥意思？这个鱼免费你拿走，随便拿什么东西都能换。给你换。没事，什么东西都行。我刚买的胶片儿。自己钓的。对自己钓的，有什么东西换都行。看杨子刚露换，可以啊。真的？能换一个吗？对，一个换一个。哪也不行吗？换一半。换一半我可没有刀，没法给你切。两个换多少？你想换多少就多少。要那2条？可以啊，可以2件东西吗？啊，是吧？可以，你拿吧，你带。 2袋换2条。好，我给你拿个袋吧，你拿个袋装一个。能养活出来啊？养一会儿小孩玩应该行。再给你个小的就行。行，我吃，我这。让他不行。不要钱，免费换，拿东西换。对。还有2条。拿什么换？随便什么都行，但是前提得拿东西给我换。